Got no money on my mind, got no money on my mind, got no money on my mind. Hello， 过年一定要来 vlog 一下。哎，我的亲爱的妹妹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整理冰箱，超乱。我现在这边已经整理一袋了，因为我要一个一个看到底这个是好的还是坏的。是哦，我已经丢很多东西了，丢很多了哦。我刚刚一堆都是已经过期2-3年了。2-3年太夸张了吧？你去年没有整理对不对？没有，都我妈整理的，我妈整理的。啊，来看一下这个有没有过期。天哪，这已经有看到吗？105年9月21。哦，好夸张哦。那一袋是什么？鸡腿。对，鸡腿。这不知道可不可以？这都已经干成这样。是球拿来的鸡腿吗？是蒙甲球拿的鸡腿吗？我真的要疯掉。还有吗？我看一下，对。这样，来看一下这是什么？哦，我要疯掉。那是什么？而且它已经干掉了。干掉那一块是什么东西？它是肉吗？应该是肉，超恶。那是什么？不知道，丢掉。等一下，我看那个，你看到什么？真是很夸张哦，真的超恶的。多恶？什么了？你还敢拿哦？那是什么？鸡脚，鸡脚，单只一只鸡脚，就一只，就一只。不知道为什么在这，就是鸡脚。我真的要疯，我真的会疯掉。好，我的好妹妹，你赶快整理吧。哎，我看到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什么东西2颗汤圆，为什么在外面呢？不知道。我们终于整理干净了，虽然还有冷藏，至少我们已经把不要的东西都丢掉了。叮铃，很干净吧？真的很干净，不错。可是再也不要1年整理一次了。对，要维持干净就可以了。好累，真的好冷，超整理就崩溃。好啦，那祝大家新年快乐吧！新年快乐，拜拜。